舞蹈融合科技，这是桃园独有的科技表演艺术。去年的首奖重现经典，为第三届的桃园科技表演艺术奖招兵买马。桃园身为六都最年轻的都市，这一块一定能够有非常杰出的表现。7月中开始到10月。 把科技跟表演艺术结合在一起，展现他们又有科技又有艺术的天分。今年以超研化为主题，分为竞技及新秀两组。竞技组的首奖祭出百万奖金，长期深耕科技表演艺术的基金会也赞助奖项，活动总奖金高达300亿。台湾唯一的科技表演艺术的这个比赛的高峰会，希望全台湾的高手，不管你在哪里，你一定要把握这个机会。整个征奖过程里面，还有对这些初赛。 入选的这些团队做辅导，得奖团队在专业辅导下，有机会在2024桃园科技艺术节进行首演，让呕心沥血的作品站上舞台，甚至迈向国际。记者刘志展，桃园报道。